冰箱作为现代家庭中必不可少的家电之一，无疑在食物保鲜方面发挥着举足轻重的作用。但值得注意的是，并非所有食物都适宜在冰箱的低温环境中长时间保存。尤其是流传的一则馒头放冰箱会滋生黄曲霉素致癌的说法，更是引起了许多人的恐慌和质疑。那么，这一说法是否站得住脚呢？试问谁家冰箱里没有馒头呢？所以当大家听说馒头放进冰箱后很有可能滋生强致癌物质黄曲霉素的时候，一时之间都惊慌不已。而这种担忧实际上是基于一个误解。黄曲霉素是国际癌症研究机构 IARC 认定的一级致癌物，具有强烈的毒性。长期或高剂量的接触这种物质可能会显著提高患食道癌和肝癌的可能性。这种毒素可以抑制人体免疫系统的功能，影响免疫细胞的活性和效能，从而降低抵抗力，增加感染和疾病的风险。长期摄入含有黄曲霉素的食品可能导致肝脏损伤和功能异常。黄曲霉素会干扰肝脏的正常代谢和解毒功能，对肝细胞造成直接损害。黄曲霉菌的生长和代谢产物的产生并非无条件，而是依赖于特定的环境条件。特别的，它们对于温度有着显著的敏感性。一般而言，黄曲霉菌在25摄氏度到40摄氏度的温度范围内生长最为旺盛，此时它们能迅速繁殖并产生有害物质。而一旦环境温度低于这一范围，黄曲霉菌的生长速度会急剧减缓。在更为凉爽的10摄氏度以下环境中，它们的生长几乎完全停滞。而且，黄曲霉菌偏好高湿环境，相对湿度在80%以上时，其生长最为旺盛。在这种环境下，黄曲霉菌能够迅速吸收水分，促进其代谢活动，增加黄曲霉素的产生。而冰箱的低温环境通常在1摄氏度至4摄氏度之间，远低于黄曲霉菌的最适宜生长温度。冰箱内的相对湿度通常低于黄曲霉菌生长所需的80%。这些条件共同作用，显著降低了黄曲霉菌在冰箱中生长的可能性。一项发表在《食品微生物学杂志》上的研究指出，在4摄氏度的冷藏条件下，黄曲霉素的产生量显著减少，而在零下20摄氏度的冷冻条件下，黄曲霉素几乎不产生。当我们将馒头放入冰箱冷藏，可以有效抑制微生物的生长，延缓食物的变质速度。如果需要长期保存，馒头还可以放入冷冻室，这样不仅可以保持其口感和风味，还能防止霉菌的产生。相反，如果将馒头置于室温下，尤其是在夏季高温高湿的环境中，馒头很容易变质，甚至出现霉变。而且霉菌繁殖速度极快，通常在2到3天内就会显现出明显的霉变迹象。尽管馒头可以在冰箱中安全保存，但建议冷藏时间不要超过3天，因为淀粉成分可能会老化，影响消化。为了确保馒头在冷冻过程中保持新鲜，建议使用食品保鲜袋或保鲜膜密封，并放入防潮盒中，这样可以防止水分流失和表面晶体生成。在取出冷冻的馒头时，应先在室温下缓慢解冻或使用微波炉解冻，以保留馒头的原味和质感。除了澄清馒头放冰箱的误解，我们还需要关注那些真正不适合放在冰箱中的食物。冰箱虽然是一个保存食物的好工具，但并不是所有食物都适合放入冰箱。以下是3种不宜放入冰箱的食物。第一，种黄瓜。黄瓜在夏季是很受欢迎的蔬菜之一，但它却不适合放入冰箱保存，因为它贮存的适宜温度为10到12度。在这个温度区间内，黄瓜的呼吸作用相对较弱，能够较好地保持其内部的水分和营养成分，从而维持其新鲜度和口感。当黄瓜被放入冰箱，
长时间处于低温环境下，它的外观和品质会逐渐发生变化，它的表面可能会变黑、变软，甚至长出毛发，变得发黏。这是因为低温环境不仅影响了黄瓜的细胞结构，还促进了微生物的生长。而且，冰箱内的其他食品也可能对黄瓜的味道产生影响。冰箱是一个封闭的环境，各种食品的气味可能会相互传递，尤其是黄瓜这种容易吸收异味的蔬菜。长时间存放在冰箱中，黄瓜很容易吸收周围食物的气味，从而使其自身的味道变得不再纯正。第二，种土豆。将土豆存放在冰箱中，可能会对其内部结构和化学组成产生不利影响。低温环境促使土豆中的淀粉分子发生糖化，转化为糖分。这一过程不仅削弱了土豆的自然风味和细腻口感，而且在烹饪时可能生成有害健康的物质，如糖分在高温烹饪条件下可能与氨基酸反应，形成如丙烯酰胺这类潜在的致癌物质。冰箱中的低温还可能导致土豆细胞内的水分结冰，形成冰晶。这些微小的冰晶一旦形成，便有可能刺破土豆细胞的脆弱结构，使得原本被细胞壁保护的液体和珍贵的营养成分泄露出来。这样的结果不仅让土豆变得湿软，而且其表面还可能因水分和养分的流失而呈现出褐色。这种由低温引发的现象，我们称之为冷害。它不仅对土豆的外观造成了损害，更重要的是，它降低了土豆的食用口感和营养价值。为了避免这些情况，建议将土豆存放在干燥、避光、通风的常温环境中。第三，种番茄。冰箱内较低的温度环境会显著影响番茄的生理状态。这种低温会抑制番茄中天然酶的活性，从而干扰其正常的成熟过程，使得番茄原有的甜味和独特风味逐渐丧失。不仅如此，冷藏还会让番茄的质地变得柔软，水分流失加剧，原本饱满多汁的果肉变得泥状，口感大为降低，失去原有的吸引力。更为关键的是，冷藏环境并不利于番茄中营养成分的保存。番茄作为维生素 C 和其他营养素的良好来源，在低温条件下，这些营养成分可能会加速分解或流失，从而降低番茄的营养价值。冰箱内的潮湿环境为霉菌和细菌的生长提供了有利条件，尤其是当番茄表面出现水滴时，这些微生物会迅速繁殖，加速番茄的腐烂过程。冷藏还会对番茄的外观质量造成损害，长时间冷藏可能导致番茄表面出现黑色斑点或变得枯萎，不仅降低了其食用价值，也影响了其作为烹饪食材的用途。除了避免将以上3种食物放入冰箱之外，正确使用冰箱储存其他食物也是非常重要的。冰箱的正确储存食物方法对于保持食物的新鲜度、口感、营养以及防止食物变质和交叉污染至关重要。以下是一些基本的冰箱储存原则和技巧。当我们打开冰箱时，首先要明白冰箱内的温度并不是均匀分布的，底部的温度通常比顶部低，而内部则比门架更为寒冷，所以在储存食物时，我们需要根据食物对温度的不同需求来合理布局。在冷藏室，可以放置蔬菜和水果，它们应该被安置在专门的抽屉或冷藏室的底部，这样可以确保它们处于适宜的温度和湿度环境中。许多现代冰箱都配有专门的蔬菜抽屉，这些抽屉通常具有湿度调节功能，帮助延长蔬菜和水果的保鲜期，让它们保持新鲜和脆嫩。冷冻室则是储存肉类、鱼类和冷冻食品的好地方，不同的食物应该被分类存放，避免混杂和交叉污染。通常，冷冻室内会有多个储物格或冷冻盒，人们可以根据食物的种类和包装情况，将它们有序地摆放在适当的位置。
比如，肉类和鱼类可以单独存放在一个区域，而冷冻蔬菜和冷冻水果则可以放在另一个区域。这样的布局不仅有助于保持食品的质量，还能提高冰箱的储存效率。当然，对于生肉类食品的储存，我们需要格外小心。这些食品可能携带细菌，如沙门氏菌、大肠杆菌等，必须与其他食品严格隔离，将它们单独存放在密封的容器或食品袋中，可以有效防止血水或细菌污染其他食物。这样不仅能保持其他食品的清洁和安全，还能有效防止食物交叉污染，降低食源性疾病的风险。而对于熟食的储存也不能掉以轻心，虽然它们已经经过烹饪处理，但仍需妥善储存，以防止再次受到污染。将熟食存放在冷藏室内，并远离生肉类食品的区域，可以确保它们在存储期间保持新鲜和安全。除了生肉和熟食的分离，我们还需要注意其他易腐食品的隔离，比如海鲜和家禽，它们也应该被分别密封存放，以避免气味和细菌的交叉传播。为了更好地管理食物，大家还可以采用食物标记的方法，在食物包装上标记购买日期、到期日期和食物名称等信息，这样我们就能随时了解食物的新鲜度和保质期。遵循先进先出原则，先使用先前购买的食物，才能确保我们摄入的食物尽可能新鲜。通过上文的介绍，我们可以得知馒头放入冰箱会滋生黄曲霉素致癌的说法是错误的。在科学的储存管理下，冰箱是保持食品新鲜和安全的得力助手。而我们也必须认识到，并非所有食物都适宜放入冰箱，比如黄瓜、土豆和番茄等食品，因其独特的性质和储存需求，并不适合冷藏。为了确保食品的安全和品质，我们需要根据食物的特性和科学的储存原则，合理使用冰箱，避免将不适合冷藏的食物放入冰箱。我们可以有效减少食品变质和细菌滋生的风险，为家庭成员提供更健康、更安全的饮食环境。